今年的双十一购物节已经提前开启买买买疯狂购物狂欢，而韩国网购平台 EEStreet 靠它的品牌代言人金宣虎轻轻松松打破以往几年的销售记录，累计销售额直接翻倍。当金宣虎事件因 Dispatch 爆出聊天记录反转后，之前宣布和金宣虎解约的11家广告公司，目前已经有8家广告代理公司恢复和金宣虎合作代言。在这8家广告公司当中，第一个宣布继续合作的就是这家网购平台 EEStreet， 并且这家广告公司在公开新活动11节的广告重新上传金宣虎拍摄的新广告。有媒体咨询这家11节为何重启金宣虎代言，对此这家广告公司给出解释说，金宣虎先生是从今年4月才跟我们公司合作，在这合作的7个月时间内，金宣虎先生对待工作非常认真，不摆明星架势，非常平易近人，我们提出的要求他基本上都是非常配合，因此决定重启合作。 EEStreet 对金宣虎个人品行的肯定可谓实力补刀，金宣虎前女友崔英雅